每次帮他买那个威士忌都帮他买错，买到保一打。对全天下父亲说父亲节快乐，是因为有你们才能造就现在的我们，就是你们是我们的最强的后盾。高中打联赛的时候，他们有帮我做一个小板子吧，然后就是我也不知道他们会做，然后那时候在场边看到的时候就觉得蛮感动的，对吧？后来就是会有一个动力吧，就是想说今天没有表现好的话，就有点对不起他们，就是会想要全力以赴，然后就是拿出最好的表现给他们看。爸爸，我爱你。Daddy, I love you so much, and I'll always make you proud. I wish my dad good health, long life, and I would like to see him proud. 幸福他每天都那么认真工作赚钱，然后让我可以，那叫什么？认真的打球啊，不用烦恼家里的事情。在打球这条路上，他们都很支持我，就是不管我做什么决定，要选择读哪间学校，到现在世新大学，他们都很支持我，算是给我一种肯定的，让我觉得蛮感动的。在我出生两个月之后，然后我爸就过世，对他是不太熟悉的。每天啊，就其实都会想说，如果自己有个爸爸该有多好。想对爸爸讲的话就是，如果有你在，我会变得更好，然后我能够活得更开心，然后每天都可以跟你聊天啊。现在就是没有爸爸，但是我还有妈妈。就是爸辛苦了，长话短说叫 I love you。 爸好好赚钱，我们一起努力，爱你。等我以后退休的时候一起晒太阳工作，砍高丽菜了。每次帮他买那个威士忌都帮他买错，买到保一打。全部都只有我爸在喝威士忌而已啊。有到场就很做什么都支持哦。到现场当然会很开心吗？会想哭，会想笑，会后空翻。恭喜你在不久也超车了电报法了。白痴。对全天下的爸爸，父亲节快乐。爸爸我爱你。爸我爱你。父亲节快乐。父亲节快乐。爸爸我爱你。父亲节快乐。爸爸 love you。